这部影片要讲 Melody 的快手操作介绍，就是如果你想要用 Melody 来修音，那你一定要先看这一部，因为呢，后面的实战影片都会动作非常快，如果不知道怎么操作，或是没有一开始的概念，可能会跟不上。好，那我们现在 Melody 呢有两种开启功能，就是一个是 ARA，一个是就是没有 ARA 的。那如果这个开 ARA 的话，我打开之后一播放，档案就会汇进来，哦，它就马上汇进来了。那假设我是开那个没有 ARA 的，就是它这边有一个 transfer，你必须要点红色之后，它才会播放的时候录进来，不然呢，这里什么都没有。你将坟好，一定要点这个红色录进来。你将坟墓灭，而且我放多少，它就录多少而已。好，所以呢，如果是要快速的话，我会使用有 ARA 的。那有一些可能音乐软体没有支援，就没办法，所以就要用另外一种。那这个 Logic 有支援。那我们打开 Vocal 1这一轨，还有这个 Vocal 2合音这一轨，我都加入。那他们就可以在同一个页面上控制。那怎么控制呢？就是有两轨都有加入，所以呢，我前面呢按这个，好，你看哦，这边就有两轨，就是方便你从这个地方直接去控制两轨，像有橘色的，也可以变成银色的、灰色的。那这样子就可以方便你去对齐你的音。你将坟墓变花园，你将骨灰变军队。好，你看，那我可以选择这个主要调整的这一轨呢是橘色，然后对齐的那一轨是银色，或者是反过来，或者是只开一个，或是开两个可以去对齐，这样子放大去对齐它。好，再来我们要讲这个我们在修音的时候，最重要一开始呢，有的时候你可能会遇到一个状况，就是声音会进来之后，不是你想要的那种形状。那这边呢可以去选，就是 Melody 它可以分析你是这个主旋律，好，一个旋律是高高低低，或者是你是就是打击乐，那它所出现的曲线又是不同。如果没有音高的打击乐呢，它会分析成一直线，或者是说你是钢琴和吉他有在弹和弦的，那你就要选下面。所以如果它出现不是你熟悉的那种形状波形，你可能要从这边去看一下，你现在是不是选到适合的？像是我是唱歌的话，就是主旋律。好，那主旋律就是长这样子了。那接着呢，我们就将是什么 key，还有什么 key 很重要，因为你打什么 key 的时候，它前面这一排的音准会对到不一样的位置。然后再来是多快的拍子也要打上去，它会有更精准的这个显示。然后再来，最右边这个有一个小音符，小音符呢，你可以调到比较细的拍子，你会发现背景的格子出现了更细的格线，让你更好对齐。假设你是用一拍，这些格线都会消失，你会不容易去对齐。好，再来，我们要修音的时候，按右键，前面这个呢指标是让你可以选音用的，再来中间那个呢是让你这个移动位置，最下面是放大，
好，为什么要放这么大？是因为你看这个线会抖嘛，那如果我们缩很小，就很难去细修。好，再来第二个呢，pitch 调音高的。那这里有三个，第一个它是让你的曲线怎么样更滑顺的滑过去，就是有的时候我们在转音的时候，啊，转音如果太突然跳，或者是太这个音跟音之间没有一个滑顺的感觉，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让它音更滑顺。好，我们来示范一下。你将坟墓棉花，你将坟墓棉花园。好像这个滑滑是不是往上滑？这里好，那它这里呢，可以再更滑一些。你将坟墓棉花园，或者是呢，它全部缩短。像我调这边，你将坟墓棉花园，它会让声音更滑顺过去。然后第二个呢，是让曲线不要抖这么大的幅度。你看哦，会让曲线变平。就是说你在抖音的时候，一直抖很大嘛，那它可以呢，让你的抖音不要这么抖，细修。然后这个最下面这个呢，是有的时候我们的尾音会稍微微微的往下或往上，那使用这个，它可以让你的尾音稍作提升或是下降。然后再来这个呢，它是细修这个音高，来示范一下。细修微分音音高，看哦，我将你将坟墓分提高，你将坟墓，它只有修一点点，所以你将坟墓，你将坟墓。好，要记得这个是一个细修音的音高的一个选项。那当然，你要实际去调音高，你可以直接去拖拉。你将坟墓，你将坟墓。OK，然后再来是音量的大小，这个你可以缩减它的音量大小。然后下面这个呢是 fade in fade out，就是你的开头如果太强烈，你可以使用这种 fade in，然后它可以做这个 fade in 的曲线。那最后尾句 fade out 也是一样的，fade out 也可以从这边做好，你要 fade out 的曲线。然后再来下面这个呢是口齿音消减，像我们这个很多线的这里，就是它侦测的口齿音，你使用这个工具，它就只会消除口齿音，或者是相反，保留口齿音或者是消除口齿音，这会很方便，因为你就不会消到不是口齿音的位置。那接下来这个呢，Time Tool，这个就是它可以控制新增点，让你呢控制你的这个乐句的长度，就是比如说第一个字你想要长一点，或者是第二个字你想要长一点，它可以细修你的乐句长度。然后再来 attack，有的时候我们的起音想要更直接强烈一点，或是起音想要长一点进来，或是瞬间进来，好，这可以修整这个 attack 的长度。然后最后一个呢是切音，你看这里其实是有两个音，但是呢，电脑分析它没有把它切开，就可以使用这个去切开之后，你就可以调整分开调这两个音的音高。然后调了这么多，后悔了怎么办？后悔了你把它框起来，然后按右键按着，然后压着选到这个所有恢复。那你可以选择音高恢复啊，或者是
时间恢复，就是它的长度或是所有恢复，它就会跳回原来的位置。还有一种呢，如果你点两下，它会开到极端，比如说我点两下，它的音准就会到最准的位置。那最准的位置不一定是好听的，有时候太准像机器人，然后再来最准的位置，像是如果是音量，我点两下，它会消失，就是最小声。所以点两下呢，它是会开到极端的效果。好，接着呢，所以这些的操作基本上都会了。那接着我们框起来，选上面这三个啊，那前面呢就是按右键，好，是前面的操作。那后面这三个呢，第一个它会慢慢让整个音轨滑到正确的音高，哦，看你要调多少，这也是音高的。然后这个是拍子，它会稍微微调你的拍子。然后这个呢是有大声的音、小声的音，它让这个大声跟小声，幅度不要差那么多，减少太小声的，啊，太小声的增加，好，太大声的减少，这就是它的功能，让你的音更均衡一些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平常在这个处理案子的时候，Melody 所会遇到、所会使用到的这些工具。